嗨，大家好，我是阿周，今天要准备再走小山东进入厦门，跟着80多岁的母亲，带着她到中国大陆走走。后续有什么会继续报道下去。我目前所在的位置呢，是在台南的台南机场，这是一个小小的机场。等一下会搭立隆航空的航班。台南机场不大，就这么一点点，小不隆咚的。这是机场内的全景，我们是到站的地方，登机从这边，等一下会从那边。Someone asked me to stay because I'm getting tired of walking away. My only destination is hope, and I'm missing home. And I love the adventures that I have. I'd just like to have a place to come back.从机场搭熟悉的林先生的车子往水头码头。时间很快的就把我们送到达水头码头。右手边那边是买船票的，那买完船票之后呢，如果想要上洗手间的话，就在前面正前方。就是准备出境，很简单。那出境的话，就是先过 X 光 ，X 光完后就直接过去，大概是这样。一出海关之后，就看到仙人跳。准备去坐船了。熟悉的地方。好的，要去搭船了。坐船呢？多远？哎，走到那边就是了。今天搭的是新五元的船班，看一下船的内舱的情形大致上是这样。从水头到五通，大概船行驶大概20几分钟，不到30分钟，我们就到底达了厦门了。经过了安检之后，走过来，这边有手扶梯，也有电扶梯。当然，我带着我母亲要走电扶梯。出来之后，这边有厦门银行，非常的方便。好了，以上就是阿周从台湾的台南搭飞机走小三通的方式抵达厦门的一个情形，希望大家会喜欢。我们下次影片见。